呢晚一众 Good Night Show 全民造星嘅仔仔喺中环海滨为活动担任表演嘉宾，获一大班 fans 到场支持。除咗有三甲姜涛、Ian 同 Lockman 嘅个人演出，仲有 Anson Kong、Eden、阿 Jo、Anson Low、Jeremy、Tiger、Frankie 同 Elton 带嚟劲歌热舞。近日有传佢哋将会组成男团出道，几位仔仔又点睇先？如果是真的话都我们会很期待这件事，因为大家这个班底其实一起玩得很开心，如果第时真的可以继续一起合作，有机会可以继续这样同台演出，我觉得是会很值得期待很开心的。之前更有指参赛者小平都有份加入男团，姜涛就表示同对方组成男团会很开心噃。小平是一个如果他加入了的话，一定是令我们整个 team 更加似一个家庭，就是因为本身已经很温馨，但如果他加入就好像多了一个再多一个爸爸或者阿爺，因为他很喜欢成哥哥得不得爺，他的性格爺他的性格是很懂照顾人的，爸爸都未必一定要叫他。由于今次是决赛后首次出 show， Lockman 和 Anson Low 都坦然很紧张啊。本身我哋觉得呢、這个系我哋第一次出嚟，咁但系冇谂过咁多人咁多，即系我哋未唱，大家都已经嗌到好癫咁，所以好开心。突然间多咗一班咁中意我哋嘅粉丝咧，都好开心。本身咧都唔系好紧张嘅，但系咧一开始播片头咧，佢哋一嗌咧嗌到哇好大声，然之后我就开始死火啦，我开始紧张啦咁样。提到近日姜涛、Ian 同 Frankie 首个广告出街，引嚟唔少回响。Anson 佢哋亦都好期待拍广告啊！我最想接一啲好似翻翻校园生活嗰啲啊，因为谂翻起其实嗰阵时嘅生活系好惬意，所以想再试下接得多一次。听讲咧做啲食品嘅广告，啲广告商会寄好多俾你嘅，咁啊可以唔怕我亲啊！我自己最想做系时装品牌广告咯，系因为我自己本身对着衫啊时装方面嘅都比较有兴趣。